修理工零基础学电喷国六前氮氧传感器。前氮氧很多卡友新手修理工呢经常见到它，却不知道它的作用。那它呢就是发动机氮氧排放的一个观察员，装在的增压器的后面，还有一些机型呢装在 SCR 载体的前端，实时去监测发动机的氮氧排放，并把这个信息发给电脑板。电脑板收到前氮氧的信息之后呢，去控制尿素喷射量。当前氮氧信息不准之后呢，就会导致尿素烧得多废尿素，或者尿素烧得少。尿素烧得少就会导致排放超标、亮故障灯、线扭矩。前氮氧传感器是否损坏，咱们也可以对它进行检测。它的组成有两部分，一部分是它的探头，还有一部分呢是它的这个看模块。首先咱们可以拿万容表去测它的插头电压。对于4线的插头呢，那就是一个电平电压，一个0伏地线，还有一个看高 2.6 伏左右，看低 2.4 伏左右。那对于5线的前氮氧传感器呢，一个是电平电压，一根线呢是负极0伏，还有一根是看高 2.6 伏，还有一根是看低 2.4 伏左右，还有一根是地址线，也是0伏打铁。在线路正常的前提下，我们就需要把它拆掉，可以用解码器进行检测。对于探头这边是否老化，我们在解码器上是可以看到它的一个信息变化，如果有问题了，就需要直接更换。修理工零基础学电喷，系统学习电喷，卡修帮带你系统学习。想要学习的师傅后台留言。